好，大家好，我是建哥。那4月3日的视频呢，我们做了一期 SteamOS 的安装和文件系统分析的视频。那有了之前的铺垫呢，这期我们就来讲一讲 Windows 和 Linux 的双系统。那很多朋友应该都见过，就 Steam Deck 去装 SteamOS 加上 Windows 的双系统。那最难的方式呢，就是硬盘里面去安装一个系统 ，TF 卡里安装另一个系统，双系统彼此独立，互不影响。双盘双系统，这个思路好呀，一点门槛都没有。那找个台式机练练手吧。系统那不妨就选择乌班图和 Windows 11。那先装乌班图到硬盘1。没有毛病啊，可以启动。接着呢，拔掉硬盘1，再去装 Windows 到硬盘2。没毛病，也能启动。切换系统呢，就用主板的快捷键调出主板 UEFI Boot Manager 就可以了。UEFI Boot Manager 是 UEFI 规范中的一个标准叫法呢，但是这里特地用这种冗长的叫法，并不是我数码口音级上升的，是闲得无聊硬要跟你去咬文嚼字，而是呢马上就会一个很容易跟它混淆的叫 Boot Menu。无论怎么讲，最简单的双系统完成了，但是选系统还得开机去按快捷键，不太方便。就能不能在开机时候自动跳出来一个菜单给我选呢？方法也是有的。你别拔盘，把刚才安装系统的过程调一个顺序，先装 Windows， 再装乌班图，一般就可以了。先装完 Windows， 随后在安装乌班图的界面中会提示你另一块硬盘上也有系统。这里呢，我们选第二个，把乌班图装到另一块盘。然后重启，有点意思啊，蹦出来一个不太像是 UEFI 界面的 Boot Menu， 可以选系统，选乌班图就能进乌班图。重启进系统，又看到 Boot Menu 了。这次选择 Windows 也能进 Windows 啊，很方便。虽然说目前还不清楚具体发生了什么，但是直觉告诉你应该是乌班图的安装器中呢检测了另一块硬盘里的系统，在安装系统时能自动帮你创建了一个这个能启动双系统的 Boot Menu。那怪不得各种装双系统教程里呢都是推荐你先安装 Windows 再去装 Linux。那现在呢是一块硬盘一个系统，按理说应该是各自独立吧。那拔掉 Windows 的盘，按理说乌班图应该还是可以正常启动的，怎么就进不了系统呢？我那么大一个乌班图呢，把拔掉的盘插上去，就能完美双系统了，想进哪个进哪个。难道是之前的双系统装法不对，把两个系统塞进同一块盘了？我们进 PE 去确认一下，一块是 NTFS， 一块是 EXT4， 确实是每个盘上都有一个系统啊。证据收集到这种程度呢，怎么都应该猜到了，那是不是乌班图的硬盘里面只有系统文件，但是操作系统的启动器放进 Windows 那块硬盘里面去了呢？那么拔掉乌班图的硬盘，只保留 Windows 硬盘开机，居然还能看到乌班图的启动项。尝试启动一下呢，笑死的，因为这个乌班图的 ESP 分区内呢，连内核都没有，看到 Panic 都没有机会看，只能看到 Graph 自己的界面。而且呢，因为 ESP 分区里面找不到实质性的配置文件，连 Boot Menu 也不给你，那直接回落交互式的 Shell。系统启动器呢，可以和系统本体分开，太自由了。艾伦耶格尔直呼内行。屏幕前的观众又要问了，那同样是不拔硬盘，假如先装乌班图再装 Windows， 是不是也会得到一个无头的 Windows 的答案是 yes 的，就不妨自己试一试。总之，如果你装新系统时候呢，不拔掉已有的系统硬盘，放任安装器自动判断的话，那么就是一块盘里只有无头系统，另一盘里却有2个头。那记性好点的观众又要问了。乌班图选硬盘的界面里呢，有个 Something Else 的选项，选那个有用吗？也没有用。这个事情最搞笑的地方就在这里。当你选完分区后呢，安装器虽然会提示你它要在硬盘上新建一个 ESP 分区，但是根据不等式我创建不等于我要用。当你傻乎的装完系统重启，看到 UEFI Boot Manager 中呢有2个来自同一块硬盘的启动项时，你就知道了。成人的崩溃呢，总是毫无征兆。这个毛病呢，也算是乌班图安装器，也就是 Ubiquiti 的一个传统异能了。从乌班图衍生的 Linux Mint 也是深受其害。后来呢 ，Ubiquiti 安装器经过修改后呢，演化为了 Ubiquiti，那总算是解决这个问题。
因此呢，从24.04 LTS 开始呢，无版图安装器就很少搞出无头系统了。但是22.04 LTS 仍然用的是老安装器，那只能继续忍着喽。老实说呢，只要两块盘都插着，哪怕无头系统也并不影响使用。你中有我，我中有你，天下事坏就坏在这里。那说好的双盘双系统，怎么就变成了一个无头一个双头呢？拔掉双头的那块盘，剩下的那个系统就没法启动了，这你受得了吗？解决方法呢，我们放在视频的彩蛋部分，先介绍一丢丢的原理。那电脑开机之后呢 ，UEFI 接管，然后尝试从存储器中读取操作系统。具体来说呢 ，UEFI 首先读取的是硬盘里的 bootloader。大家用惯了现代 Windows 系统，可能从来没有意识过会有这一个东西的存在。因为它位于开机看到 logo 之后开始转圈之前的那个瞬间。如果想看到它的真身，需要用管理员权限打开 CMD 命令行，请注意必须是 CMD， 不能是 PowerShell。打开后敲下面的命令，再重启，就能看到被隐藏的 bootloader 了。bootloader 从 UEFI 接过电脑的控制权，准备启动操作系统或者链式启动其他 bootloader。我们刚才一直说无头系统，无头系统，那这个头指的就是 bootloader。那所谓 bootloader 实际上是放在硬盘 ESP 分区里的 EFI 程序。我们不妨进 PE 看看这个分区都有些啥。如果硬盘只装了 Windows， 那么 ESP 分区里只有一个 EFI 目录。再进去是一个 boot 一个 Microsoft， 点开 Microsoft 里面又一个 boot 目录哦 boot mgfw.efi 就搁在这等我呢。那所谓的 EFI 程序呢，指的是可以直接被电脑的 UEFI 执行的程序，比如我们之前给明轩主板刷 UEFI 时执行的那个脚本，内部调的 UEFI 刷潜工具呢，也是一个 EFI 程序。不信是吧？给你演示一下 VMware 虚拟出的 UEFI 有一个好，就支持 boot from a file。我们找到 boot mgfw.efi 文件，直接运行它就进入了 Windows 的。那正版 Steam Deck 的 UEFI 也支持 boot from file， 非常方便。反倒是某些号称 OEM 大厂主板大厂的品牌，做这么多年呢，愣是不知道把这个功能去加进去，简直丢人 ，I'm angry。不好意思，有点跑题了。总之 ，UEFI 运行 bootloader 实际上就执行了一个能够启动操作系统的特殊 EFI 程序。可是 ESP 分区的目录套了这么多层，把 bootloader 藏得这么深，那电脑的 UEFI 怎么知道开机后要运行哪个 EFI 程序呢？那方法就多了，我们只讲最重要的两个。其一呢是约定好 EFI 程序的路径，很好理解啊，放哪不重要，关键呢是要形成一个稳定的位置。那自从 Win7 支持 EFI 启动之后呢 ，Windows 默认都会把 bootloader 放在 ESP 分区的 EFI Microsoft boot mgfw.efi。很多品牌的 UEFI 呢会主动去扫这个位置。同理呢，常见的 Linux 发行版也会把 bootloader 放在差不多的地方比如乌班图就放在了 EFI 乌班图 shimx64.EFI。其二，安装操作系统时呢，安装器主动改写 UEFI 的设置，在 UEFI Boot Manager 菜单中呢，注册一条新的 bootloader entry， 这也很好理解只靠 UEFI 主动扫描 EFI 程序，不免呢会有漏网之鱼。那不如让安装器主动去通告 UEFI， 后面会有实例演示，大家在小本上记好。那这下整个逻辑就闭环了 ，UEFI 主动扫描加上安装器主动通告，找到了 bootloader， 就体现为 UEFI Boot Manager 菜单中的这些选项。最理想的双盘双系统呢，无非是两块硬盘都有自己的 ESP 分区，一个 ESP 分区里呢放一个 bootloader， 可以保证互不干扰，两块盘呢都能独立使用。那我们的Legion Go S 它既有 TF 卡槽，也有 NVMe 盘位，双盘双系统能搞吗？很遗憾，不行。UEFI 能够从一个存储器中读取 bootloader 是有前提的，你的 UEFI 中起码得集成了目标存储器的驱动才行。那 Steam Deck 的 TF 卡槽走的是 USB 通道的 ，UEFI 当然会有 USB 驱动，所以 Steam Deck 的 TF 卡槽是可以被它的 UEFI 读取，实现 TF 卡去装系统的效果。但是我们这个 Legion Go S 就不一样了，那它的 TF 读卡器走的是 PCIe 通道，甚至供应商都不止一家你说 UEFI 驱动，这个真没有。看来呢，只能在单硬盘上装两个系统了。好在呢，有了前面的基础，这事都不算特别困难。那还是分析一下之前的无头系统呢？显然两个 bootloader 都在 Windows 的硬盘里面。我们进 PE 看一下这个 ESP 分区的文件结构
原来 EFI 目录下既有一个无版图目录，也有一个 Microsoft 目录。那看来呢，无版图安装器检测到 Windows Bootloader 之后呢，并没有动态清零整个 ESP 分区，而是只在 EFI 无版图路径安装了自己的 Bootloader， 两者完全可以共存。这就不奇怪了，这就不奇怪了。既然呢一个 ESP 分区中呢允许多个 Bootloader 共存，那单盘双系统也没有什么神秘的。装完一个系统之后呢，在硬盘上挤出一块闲置空间，再装第一个、二个系统就好了。这个系统的 Bootloader 会放进前一个系统已经创建好的 ESP 分区。那对于 SteamOS 和 Windows 双系统来说呢，情况会复杂很多。因为 SteamOS 里安装器呢会使用完整硬盘的安装系统，所以说只能先去安装 SteamOS。具体呢可以参考我们的上期视频。而且 SteamOS 的分区结构也特别复杂，上个视频我们介绍过的8个分区里的后5个，但是前3个留白没有讲。SteamOS 的 Bootloader 应该也放进 ESP 分区，但是我怎么感觉前3个分区都有点像这个 ESP 分区。实际上呢，只有第一个256兆的分区才是 ESP， 因为另外2个互为 AP 备份的分区类型都是 Microsoft 的 Basic Data， 而非 ESP。虽然说现在 UEFI 一般也能从这种分区上启动 Bootloader， 但是终究不属于标准操作。空口无凭啊，验证一下。前面说过 ，OS 安装器可以主动在 UEFI Boot Manager 菜单中呢注册新的 Bootloader entry。这说明呢 UEFI 留有编程接口，让程序操纵 Boot Manager 菜单的内容。这种改写 Boot Manager 的程序呢，必定是每个操作系统中都有的。在 Linux 中呢，它就是 EFI Boot MGR， 它还可以直接检查当前 UEFI 注册过的所有启动项。我们执行它，显然呢 SteamOS 这一行呢就是我们要的那个内容。具体是从哪个分区启动呢？程序的数据中呢包含了分区的 UUID。我们和 LSBLK 输出的结果对照一下，那果然是第一个分区。确定 ESP 分区后呢，装 Windows 时能性就有底了。重新进一次 SteamOS 的恢复环境，打开分区管理器，让最后一个 Home 分区压缩出 150G 留给 Windows。那这个压缩分区的过程呢，或许可以直接在 SteamOS 中做，甚至进 PE 做，但是翻车了不要找我啊。总之呢，现在有了空闲容量，在 150G 的空闲空间安装好 Windows， 进系统解开下功能没有毛病。那么现在还能进 SteamOS 吗？必须可以啊！重启进入 UEFI Boot Manager， 选中 SteamOS 正常启动。在 SteamOS 中验证一下此时 ESP 分区的目录结构，果然 EFI Microsoft 和 EFI SteamOS 2个目录互不侵犯，友好共存。单盘双系统初步完成了，但是目前切换系统需要开机时手动干预。之前装无版图加 Windows 双系统时，安装器帮忙实现了一个会主动跳出来的 Boot Menu， 实际上呢，它叫做 grep2， 也就是无版图自己的 Bootloader。之前我们说过呢，一个 Bootloader 可以链式启动另一个 Bootloader， 因此呢，在 grep2 启动无版图时呢，会直接把电脑控制权转交 Linux 内核；当需要启动 Windows 时呢，则将电脑控制权转交 Windows Bootloader。那么 SteamOS 的 Bootloader 能像 grep2 一样引导双系统吗？不行，这个分起来有点啰嗦，感兴趣的观众可以自行跳转视频最后的彩蛋部分。但总之呢，形式上说 ，SteamOS 使用的主 Bootloader 叫做 SteamCL.EFI。这是威慑自己研发的软件，找不到使用教程，每次更新时呢，它的配置也会被改写。总之呢，直接动 SteamCL.EFI 是不合适的。那反过来让 Windows Bootloader 来引导双系统能行吗？理论上是可以的。中文的 ArcWiki 有一些零散的表述，但是这些技巧你在如今的微软文档里甚至都查不到类似表述，感觉是不建议这样用。即使成功了，也很难说未来哪天这个 feature 就会被 break。那2个 Bootloader 都用不了。继续套娃，已知可以用 Bootloader 启动另外一个 Bootloader， 那我在 Windows 和 SteamOS 之前启动另一个 Bootloader 不就好了？那么选择哪个第三方的 Bootloader 来串联 Windows 和 SteamOS 呢？那看过参考答案的观众肯定知道 Refined 嘛，好多教程里都这么教的。但是为什么呢？跟 grep2 对比一下就明白了。
乖豹当然是兼容性和社区生态最好的 bootloader， 但是它的配置语法也过于冗杂，一般需要搭配专门的 GURB install 和 GURB mkconfig 程序去使用，这就徒增这个麻烦程度了。要知道 bootloader 只是启动操作系统的前置软件 ，Linux 的发行版可以通过大量的自动化脚本对冲 grep 的复杂程度用它很合适。但是普通用户研究 grep 确实有点搞错重点了。就好比你要去研究 PCIe， 那正常人的想法肯定是从协议层、链路层、物理层拆解各种工程细节结果你在这边研究 PCIe 4个字母的大小写去纠结半天。与之相对的 Refine 不管是安装还是配置都很简单，官网直接就能下到现成的二进制。检查完看似东西不少，实际上第一层目录里的 band、docs、font、keys 4个都是和功能无关的文件，大大方方删掉。那还有一堆文本文件，那几个 admin 方面的文件删掉，几个供 Linux 发行版打包用的辅助脚本用不上删。现在只剩一个 Refine 的目录了，进去发现3个 EFI 文件 ，Refine 的 x64.EFI 就是它。那根据前面的经验呢 ，EFI 程序应该放进 ESP 分区，好，不用命令行炫技，就进 PE 拷贝一下，放在 SteamOS 和 Microsoft 的目录的同一级，专门建个 Refine 的目录。重启发现 UEFI Boot Manager 没有识别 Refine 的，看来 Legion GoOS 的 UEFI 没有主动去扫描它，那就手动改写 UEFI 设置呗。先前介绍的 UEFI Boot MGR 当然也可以做，但是 Windows 或者 PE 下有更简单的方法 ，Linux 也可以。我们就用 PE 里面现成的吧，打开程序工具，设置 UEFI BIOS 启动项，打开的对话框也很好懂。操作中呢，唯一有点反直觉的就是添加 EFI 文件时要右击，接着一条新的 bootloader entry 就创建好了，把它提到最上面保存，就能重启验证了。Refine 不愧是最容易上手的 bootloader， 哪怕我们什么都没有配置，也把 SteamOS 和 Windows 的链式启动做好了。因为这种零配置就能启动良好兼容性呢 ，Refine 经常用来修复引导挂掉的 Linux 系统。比如 Debian Wiki 上就建议用 Refine 提供的 CD 镜像写完后呢，启动进入 Refine 的界面，接着直接启动硬盘里的内核，等进系统了，一切就好办了，还不是想怎么修就怎么修。但是现在这个界面嘛，明显还是有优化的空间。纯文字的 UI 字还特别小这个好办，只需要在 EFI Refine 的目录中呢新建一个 icon 的 core 目录，里面什么都不用放，重启好就得到一个图形界面。但是米姐还缺图标，现在我们就可以往 icon 的目录里面填东西了。再重启就好起来了。但现在这个样子还只是能键盘操作，属于中看不中用，这里就必须要写配置文件了，但也很简单。EFI Refine 的目录里面新建一个 Refine 的 CONF 的文件，只写一行 Enable Mouse 足以重启，现在触屏就能用了。Legion GoOS 的触屏在 UEFI 层面呢用的就是鼠标驱动怪不得总是感觉不咋跟手。还可以继续美化，比如说去加一些背景图换字体什么的，这些都是琐碎的细节，我们就不多讲了，还不如直接去问 AI 或者抄别人做好的这是我们做好的样子，也就马马虎虎吧。那速通完毕呢？现在你还觉得装 Refine 是很麻烦的事情吗？大家呢经常在评论区中看到这种顽梗式的调侃本人精通 Windows、乌班图、Fedora、FreeBSD、macOS 等系统的安装，但是看到本期视频呢，你确确实实就可以在自己的简历上写这句话了毕竟 UEFI 加 GPT 装系统能复杂到哪里去呢？安装器都是全自动的，规划好硬盘分区就行了。不过这个简单易用、高度自动化的生态呢，并非理所当然。就拿这几年数码时尚单品 Ventoy 来举例吧，你可能觉得它的兼容性无敌，但是就前阵子的一个版本就是装不了乌班图 24.04。至于我们这2期视频的主角 SteamOS 那就更别想了，不见得一手挂呢都快4年了。那只要稍微了解一点细节，就应该知道。这个是从 grep2 魔改来的 bootloader， 本不该有这么好兼容性，无非是 Ventoy 的作者像老黄牛一般，逐个检查不同系统安装器的工作原理，然后针对性的去加兼容层搁手机上这叫强奸，不对，叫强行兼容各种系统。所以说要是翻车了，不要问为什么，其中的原因你肯定理解不了，老老实实的退回更原始的安装方式就行。积累这种经验大概是世界上最无聊的事情，毕竟人类并不需要什么装系统专家。系统装完，一诺搞完，本期视频也就接近尾声了。
我相信很多观众会纳闷啊，这就完了？你这个双系统时间都不同步，系统设置也基本没调，纯毛坯状态，甚至系统间的数据都不同，难不成每个游戏都要下2份啊？别急，这些问题呢以后都会安排。但是下期呢，我们好好讲讲 SteamOS 如何装软件。那今天节目到这里，不知道你看完以后是否学会了 Windows 和 Linux 下去装双系统呢？欢迎在弹幕与我们交流。有观众别忘记小铃铛点赞，因为我们是全职 YouTuber， 你们点赞对我们非常重要。如果想了解更多电脑资讯的话，可以关注我们公众号超安客 CLK。如果想购买电脑的话，可以2个淘店铺超安国度数码，这超安哥，我们下期再见，拜拜。